夕阳映照在现代玻璃大楼上，旁边是一个大型圆形标志牌。好牛！我以为它看不到太阳。夕阳在你眼里真好看，我想和你在这儿拍一点照片呢。那多不好意思，都不算。你也不好意思，走吧。好吧，好吧。Hello。啊，诺子，你今天妆好漂亮。谢谢。然后我们待会要去那个数字科技生态大会荣耀展区，然后去见我的男朋友。好呀。好，我们去打车。小优，跟我的导盲犬小优一起去哦。好，车到啦，我们走吧。OK， 找车门。在哪里？这个地方。好。你好。好的，我先上。宽一点座椅。帮他弄宽一点座椅。小优来 ，OK。小优上。到。小心啊。好，谢谢。对，下来吧。好，小优来 ，OK。哎，小心。好，好的。好。在这边，工作人员在这边。你好，你好，哎，你好，我是你粉丝。啊，你好，你好。走吧。没有，这个我跟。你定了跟我说。如果他跟丢了，你要喊他小优。有时候人多了可能会跟丢。有带证件吗？有啊有。现在要看吗？对。好，在这里。进来呀！好。你好，我想要报备一下那个。好的。我在工作室报备一下，叫你打车。好。我也给他去做，我也给他去做。赶紧。好，谢谢。来，小优，你好，欢迎光临荣耀展区。到了这里。到了。那您右手边，这个狗狗好可爱，它就叫小优嘛。这个里面呢是我们给您准备的一个哆啦 A 梦的公仔，您可以上手摸一下。好，谢谢。由于之前看您的视频说您非常喜欢这个毛绒玩具，所以今天也给您准备了一个，希望你喜欢。好，谢谢。好，非常开心你今天能够来到我们荣耀的展区来参观。这边的话，我们会带着您全新体验我们的科技与生活。您现在面前的话，第一个展区是来到我们的荣耀 Honor AI 的一个展区。那 AI 的话，也可以帮助我们改变非常多的生活，让您可以畅享无障碍的生活。今天的话，再带领您全面的了解一下我们是怎么样帮助障碍人士享受畅享生活的。接下来我给你演示一下我们的一个屏幕朗读。其实我们在整个 Magic 7上面，它有两种开启模式。第一种就是我们的语音开启，我们直接长按我们的电源键，我们直接跟说打开屏幕朗读。已启动屏幕朗读，对，非常的方便。那第二种的话就是长按2个电源键3秒，它就可以关闭了。就根据我们的一个使用者的一个习惯去进行一个使用。同时呢，我们这个还有一个播报音色，我们也可以去自定义的去录制一下我们自己的一个声音。其实我们专门为我们的视障人士准备了一双眼睛，我们就把它藏在了我们的相机里面。定位识别。我们通过我们的一个智慧识图功能，在我们打开屏幕朗读之后，我们选择我们的相机，它会自动去识别出来目前我们相机所显示的内容。叶子、盆栽、水瓶。看，其实在面前就是有一个我们盆栽的一个树叶，那我们就可以根据它去做一个识别。像平时我们还可以去识别生活中的一些场景。那接下来我们去到我们的前方，我们去识别出更多的一个场景。笔记本电脑。看，我们就可以识别出来，我们现在正在拍的就是我们荣耀的一个全新的 Magic Pad 2的一个平板，它可以立刻做一个识别。那像我们平时生活中的一些场景呢，也有。右侧是我们的全球设计大赛，那我们用我们的手机
识别就可以识别出来。我们设计功能都是依托于我们平台级的 AI 能力，让有障碍的人们享受无障碍的生活。这两天我们还入选了联合国的全球契约组织20年20加的报告。荣耀在科技向善的领域呢，受到了国际的一个认可。那除此之外，其实我们在平时生活中，像我们扔垃圾也会有这样的一个困难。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用我们的智慧识图去识别一下这些的场景。我们日常生活中也可以用它去识别出来我们的一个垃圾桶。请向右倾斜手机。水瓶垃圾箱。看这边我们就可以直接识别出来我们的垃圾箱正在我们面前。像我们平时让我们扔垃圾啊，或者说我们平时在生活中有这样一个障碍，它可能立刻去帮我们去识别出来，让我们避免这样的一个问题。然后这边是哆啦 A 梦。你可以帮我拍一张我跟哆啦 A 梦的合影吗？好啊好啊，他在哪里？在这边。请向倾斜手机中。不能靠太近。座位景上，我们转身。一个人坐在木地板上，穿着呢，一个穿白色 T 恤女士站在一个卡通角色雕塑旁边，像是哆啦 A 梦。诺子，我在这里，眼睛往下看一点。对，好，可以。可以试一下2杯的高端。在台上有一个巨大的哆啦 A 梦雕像，Royal Magic Book 14.5个 A 的人。那我们换个动作吧。哆啦 A 梦在你的左后方，好，你摸到它喽。我在这里，眼睛往左边看一点点。对，好。好啦，结束啦，我们现在准备出去啦。现在出来了，现在是不是快落日？那边有夕阳，我们快去看看夕阳。好啊。夕阳映照在现代玻璃大楼上，旁边是一个大型圆形标志牌。好牛，我以为他看不到太阳。夕阳从那个空隙中超级广角过来。城市广场上，玻璃栏杆和金属结构与夕阳的橙色天空形成对比。拍到了，夕阳在你眼里真好看。城市里，现代建筑耸立，玻璃外墙反射着天空，旁边是树木。去无电论2024 12.58。厉害，诺子，这里好漂亮呀！我想和你在这儿拍一点照片呢。那多不好意思，要不算了。你也不好意思，走吧。好吧，拍吧。那么就由我来帮诺子拍照啦。我们切换到这个人像雅固生动模式。很可爱哦。眼睛往右边看一点。好，然后诺子脸往右边转一点。对。我们去那边拍一点吧。我们一起去离夕阳更近的地方拍一些。这里好看。那我们就在这里吧。要转过来吗？对，要转过来。蹲下来吧，蹲下来。让小优蹲下来。再右边一点，对，在这里，好。小优把头扭过去了，强扭的优很甜。这个6倍也拍得好看，6倍可以把夕阳照在你脸上，拍得很清晰。哇，看起来整个都很温暖。现在诺子在给小优脱衣服呢。嘿嘿。用这个鹰眼抓拍功能，现在已经打开了鹰眼抓拍。哎，原地旋转，哎，走了，哈哈哈。这个视角，诺子的手好像被小优吃掉了，好可爱呀！用了1天了，电量还有好多。64。今天参加完了大会，逛得挺开心的，玩了一整天，而且我觉得能跟导盲犬小优经常出入这样的场合，出现在大家的视野里也是很好的一件事。主要逛了荣耀的展台，还买了一台荣耀的新手机。
总体使用上来说，我感觉他们的无障碍还是比较顺滑的。触摸的感觉、震动反馈的感觉，还有读屏的声音，我觉得都是 OK 的。还有就是相机的那个，我觉得挺惊讶的，没有想到他们手机也有这个手机实物的功能，就是可以识别出来很多东西，就像有了一双眼睛可以用手机去看世界一样。今天最开心的事情就是拍到了夕阳，我应该有很久没有拍到过夕阳了，我觉得拍到这种夕阳是很看运气的。然后就是小优下班后的螺旋飞奔，没有想到也被抓拍下来了，虽然我看不到照片，但是也成为了一个很好的留念吧，希望大家能帮我看看啦，看看小优下班是不是很可爱。今天大概就是这样啦，喜欢记得关注加1键3连哦。